Hello，大家好，好久不见啦，3周了吧？呃，小朋友放暑假，那赶紧去了一趟这个黄石公园和大提顿公园。另外小小的在犹他州玩了一下。那今天赶紧做个视频给大家汇报一下工作。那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去黄石啊、大提顿都是第一次，也没什么经验，谈不上跟大家这个什么深度剖析啊，只是说把我自己的一点直观感受。另外还有一些朋友亲戚可能最近或者近1-2年吧会去这两个地方，也算把我自己的一点心得体会给大家分享一下。好，好，那咱们开始。这次呢，我们是从这里啊，我把我这次沿途的这些拍的风景照片都弄了个小程序，把它放到地图上了。这次我们是从盐湖城出发的。那大家可以看到，整个黄石公园和大提顿呢，南边是犹他州，往上一点呢是爱达荷州，再往上就是这个耶罗斯东电视剧里面这个巴顿老爷子的老窝蒙大拿，然后右边就是瓦尤明，这就是黄石公园和这个大提顿公园的主体所在的这个州。那理论上你是可以从很多城市多个方向进入黄石公园的，但是普遍来说，经济上最划算，因为盐湖城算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交通枢纽啊，飞机啊、机票啊、租车啊，各种都比较方便和便宜啊，所以那我也是第一次去黄石，就选择了从盐湖城出发。好，那我们直接就进到盐湖城的这个区域啊。那我们是从盐湖城出发，开车到了黄石公园西边的这个，我们是最后一个落脚呢，是在这个一个万豪酒店啊，应该说条件是整个这个行程当中最好的一点了嘛，因为进去毕竟是所谓国家公园这些荒山野岭的地方，没有那么好的条件啊。然后我们进入黄石的最后一晚是住在这里，一个万豪酒店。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门。黄石公园主体来说呢，这个就是西门，就是 West Yellowstone 的一个小镇。应该有那么几千上万人的这么一个小镇吧，反正各种设施基本上有啊，算是有人居住的地方。这是西门，然后西北门呢相对也还可以，就是相对是比较多人的一个区域，但它是在公园之外的啊。然后当地还有这个学校啊，还有一些研究机构，专门研究野生动物和这个相关的科研的吧。我们还在周围转了一圈儿。然后东北门呢，就是本身黄石公园的一个，就在园内啊，就在它公园之内，就是一个相当于一个酒店呐、各种设施的这么一个区域啊，这是东北门。但是出去外面人就相对会少一点。再往西这边是东门，东门呢就是经过下面这个黄石湖之后呢，要经过蛮长的一段很崎岖的这种山间公路吧，上坡下坡，上坡下坡很多。然后那边我们也没有跑出去很远，像远处的 Cody 啊，这些什么瓦 p t 啊，这些都没有去，就到东门参观了一下哈。反正这一路上人相对是比较少，人车都比较少。然后再往下就是南门，南门实际上基本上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就和大提顿公园、皮特公园是连接着的了，我都没有明显感觉到这个出园进园的这个差异。嗯，那接下来我们再看看啊，我们第一天呢，就是进入黄石公园之后呢，主要是跑了，通常理解大家会把黄石公园理解成一个八字形吧，就是上半一个圈儿，下边儿一个圈儿，这么一个形状去玩儿。那我们第一天进去呢，还有点下雨，所以我们就直接把这个西边一直到它的这个所谓的西拇指啊，这都是阴雨天气当中啊，就是看到了黄石湖的这个
这个西边。这个黄石湖的确是很大啊，然后有点儿站在边上有点儿海的感觉。然后这个黄石的这些温泉呐什么很多都直接在这个湖面底下开了眼儿，不停地冒着气，啊，也是很壮观。呃，你看当天我们还是感觉上是下雪，但仔细看看呢，实际上就是有点像冰碴子吧，雨下到一半儿就冻成冰了。所以第一天我的感觉是，哎呀，不过如此嘛，我们就算把这一块儿给走了。然后走完这块儿之后呢，我记得我们又回到黄石溪，住了一晚上，然后第二天重走这一段，这一天就天气就比较晴朗了，就是所谓的 Old Faithful 这个名字啊，中文翻叫老忠实啊，我不太喜欢这个名字，我觉得好土，我觉得可能叫老虔诚或者叫老信仰都会好听一点。这个中间就是一大片的各种各样的泉眼，有的像这个沸腾的岩浆，有的就是定时的就喷大气上来，像我看看这个老钟石的这个就是老钟石了，撑起来大概有那么几十米高吧，也没有那么壮观了。然后就是各种各样的泉眼。那这个当中最好看的呢，就是要走到最远处，有个叫牵牛花池啊，这个是颜色各方面是最神奇的一个，看起来也是特别好看，特别晶莹剔透。反正沿路就是各种这种东西了。嗯，对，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是往西北方向走，那慢慢的就开始看到一些动物了啊。西北方向它叫 mammoth，应该就是猛犸象那个词儿，经过了一些这种大的河谷啊，这种漂亮的地方，就比较开阔，比较壮观了。然后这个地方在它接近尾段的这地方呢，就会出现一些这种类似像梯田的这种地底的这种泉水，含矿物质很多，形成了一层一层的这种一层一层的这种叫做啥呢？我也不知道叫做啥了都。照片要放很大才能见，就是这种，反正地底下冒起来的这种一层一层的东西，看起来挺玄幻的，不太真实的感觉啊。再往北就是这个所谓的西门了。我们在路上遇到一个根本不在乎人类的这些的，没当你回事儿，他反正他自顾自吃他的草。这就是西门的门有很多朋友在那儿照个相什么的。这就是一个学校，雄丑的一批。然后我们还沿着这条小路，就是没什么人走的，基本上他们小镇的乡间小路，也遇到了一些野生动物，我都不太容易靠近，稍微一靠近就跑了。还有一个鹿，他们这儿叫 mule deer，我也开始不太明白为什么，后来发现走近它之后，它就像小毛驴儿一样的，那种叫。这就是整个儿西北门吧。然后再往下一天呢，就是比较重要的，就是它叫 Lamar 的这条，就是大概是东北方向的这条是整个我个人认为是整个黄石公园最壮观吧。因为它很开阔，你看像这里这些北美野牛就成群成群的，基本上你想看动物的话，这一条路上是一定可以看到的。那这里还要提醒一点，就是黄石的野生动物呢，基本上它也像人一样啊，天气热了它就不愿意在外面乱待，或者是就比较没精神，呃，它就会没有那么高的活跃度，跟人那些也没有什么互动，甚至于就懒懒的趴在那儿，或者你根本就见不到。那一般来说，大家去黄石呢都是赶早或者赶黄昏。那这有两个好处，一个是比较容易见到野生动物，第二个呢，拍照片相对来说阳光的光线会更容易出片。那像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进入了一个 hiking 的步道，
就迎面的遇上了几头这个北美野牛，离我们当时只有是1米左右的距离吧。其实是很危险的，如果它发脾气那是真惹不起。但是，还好他性格还算没有那么暴躁吧，或者说我们没有惹到他。就在这个一个 creek 的这然后再往它叫 Lamar Valley，就整个这个 valley 里面都是大量的动物。看到有郊狼，可能对那个野牛有想法吧，不过郊狼个头太小了，我估计他们是只能吃这些死掉的野牛，或者是做些兔子之类的小动物。这里还有一条叫做 Pebble Street，就是可以去露营啊，可以去徒步的一个区域。整个这个东北区域就是野生动物者的福音了。然后再往下呢，就是它这儿有一个很中心的这个叫做 Grand Canyon of Yellowstone，然后还有一个叫 等等，看找不到了Canyon Village。对，这一片呢，实际上，我理解啊，名义上是企业办的，实际上应该是大量的是这个官办的啊，就是相当于是垄断的在这么一个区域。这个区域有什么好处呢？如果你住在这个区域的话呢，你到黄石公园的各个门、各个方向，都是能够在大概1小时以内到达的。否则你每天如果玩到一半儿退出去，到外面去住，那重新回来这个路程是很不划算的，特别是你早晚要去看动物的话。那当然从这个 Lamar 到这个 Canyon Village 中间就有很多东西了，包括这个很壮观的这个所谓的 artist 的这个视角去看这个大瀑布啊，还有这个每天必然有的这个彩虹，都是都是很壮观的啊，还是很好看的。这个中间就是各种高高低低的山路了，路都也不是太宽有些地方还在施工限行什么的，相对会慢一点。但是就是这些位置到这个 Canyon Village 基本上都是1个小时的距离。那另外就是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在这个 Canyon Village 这些山上都有很多营地包括湖边包括整个公园里到处都有营地。那有一些资深的玩友呢，就会考虑租 RV 或者是帐篷也是可以的但实际上黄石里面的这些 camping site 也都不便宜的。你睡帐篷都有可能一个位子要你一晚上$100多，这是很正常的。那如果是营地里面的公园里面的这些住宿什么，基本上我们还去的不算最旺季吧。呃500以上一晚上$500一晚上是非常正常的肯定还有更贵的。还有一些私人的这些豪华的这些旅游设施，有的我上次查好像有$3、4千一晚上，那还是比较贵的了。那再往下呢，就是它一个叫做 Hayden Valley 这一带也是相对来说动物比较多我们在这一带好像还看到了熊，这是郊狼但这些相对都比较远了，就不是那么容易接近的动物。但整个风光还是很值得看的，很开阔，让人心情非常的好那再往南呢，就是它的整个东南门的这么一个呃东门吧，或者叫东门吧，一般叫做东门。它主要是沿着这个黄石湖的北岸啊，有这么一片区域。这个湖大的就是又看得到雪山，然后呢又勉勉强强能看到对岸吧，像这样，对岸有一些雪山，也可能就是大提顿的这个雪山整个还是很壮观的，都是有浪涛的那种感觉的，是比较开阔。喜欢玩水的朋友，我看有些人就直接 camp 在这个附近，你看这里也有很多 RV park 之类的可以住在这里，还可以在这边玩水。但是好像没看到有人游泳，不知道是因为天冷还是说公园有一些保护措施。然后这个公园里面呢有特别多的这些 trailhead，那应该说是一不同人群吧。有些
短的 trail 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走完。然后我看到有一个最长的 trail 好像是要接近上百英里啊，那种就是真的是，那种铁驴才能够完成的线路了，就是可能就是一整个星期，甚至于一两周，都在这个公园里面徒步。而且在黄石玩儿是一定要配备这个防熊喷雾的啊，特别是你如果去走那些很野的路啊，那大概率是会遇到野生动物的。而且最好我觉得就是同行两人，一人一个，万一有一个喷不出来，另外一个还能救命。被熊追到那可不是开玩笑的。那基本上整个黄石，如果你只是这种坐车打卡啊、下车撒尿的这种方式呢，基本上3、4天是可以基本上走遍的啊。那你想深度的玩儿，那就大了去了啊，看你喜欢什么，你就可以在这个周围去深入的 hiking，或者在某一些区域就住几天，慢慢的玩，啊，都有很多玩法。不过提醒一点，就是公园里面的吃的实在是不敢恭维啊，就是这个 Canyon Village 这一带是有一些餐饮设施，那一个是相对垄断的也比较贵，第二个呢就是确实不怎么好吃，所以有条件开营地车的同学们，那自己带上冰箱，带足这个食材，自己在里面 cooking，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体验，能保证吃好嘛。再往下大提顿呢，就其实很简单，它开车速度也比在这个黄石里面快得多，啊，它的时速可以开到有些路段可以开到80 mph。那一般的说法就是说大提顿会有两条线，我觉得是挺难不走回头路的啊，就是一趟呢是走所谓的外线，这边就是所谓的大提顿峰等等这些很高的一片的雪山。外线呢，就是远远的观看，并且骑高速，可以远远的看到它，拍照。那大提顿的主要特点就是拍照是比较容易出片，比较容易好看的，啊，因为有这个大雪山做背景。那内线呢，就是顺着这条路，我们是第一天是走外线，走到底，一直走到这个 Jackson 小镇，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所谓的这个马路的这个保护区，傍晚进去啊，经常能碰到这些野生动物。这就是小镇上了，甚至还有一个小机场。我们是第一天走了这个外线，然后回去，我们在这个里面 Dixon 的 Lake 边上住了一晚上，啊，然后第二天再走内线。那这里面主要的就是雪山和湖，一个 Jackson Lake，一个是 Jenny Lake，这两个湖都很美，很漂亮啊，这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 Jenny Lake 还可以坐船到对面，然后再去走这些 hiking。那内线呢，就有很多线路就是在这个大雪山脚下的，甚至于可以看得见那个积雪融化形成的小溪流淌下来。我们是当时走了一个，看看在哪里啊？这里都找不到了，一下子。是这样，对对对，这里我们是围着这里，它叫 Moose Pond，就是这个 moose 鹿们去这个小池塘喝水啊，还拍到了，我看看拍到了什么啊？是有一家子那个 beaver，就在那个很安静的一个，就是那种流水形成的小池塘边上做窝，带着一窝的这个小 beaver 在那儿享受生活的，很美了。哎，我的天，我找不到这个照片了啊！然后这边就是 Jenny Lake，Jenny Lake 也是特别多小孩儿在那玩儿的啊，适合去照相，那个水也很清澈，都是可以玩儿的。
有点欧洲阿尔卑斯山的感觉啊。好了，那基本上玩完这个内线，那我们就开始返程了，就开始出这个园区了。去了 Jackson Lake，然后我们又中间穿到这边去住了一家民宿啊，非常豪气的这个农家小舍啊，全是木头，但是住的还挺舒服的，还是挺漂亮的一个房子。然后这是店里买的小玩具。好了，基本上就是这样了。那客观的说，黄石的各种景色，最有特色的应该是它这个地热啊，这么大规模的地热，这个是很有特色的。其他的什么草地啊、草原啊、河谷啊，这个瀑布啊等等啊，应该说都不能算是这个世界顶级的啊，但是确实很难得，他把这些东西都在这么一个狭小的区域，大概整个黄石公园，嗯，如果加上大提顿吧，也就是一个清远市这么大啊，可能还不到一点。黄石公园本身就大概是清远市的面积的一半啊，应该说把这么多美丽的这种风景，在这么小的范围内展示出来，集中到一块儿，还是挺难得的啊。好，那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